我开起点了啊。完了，我还有一只鸟。他没船了。我终点看完了。他要走过去，走过去。走去终点，佣兵可以吃一刀的。终点开掉了吧？开了，开了，开了。起点开了，起点开了。等我一下，等我一下。我勾引他。勾引他。你过得来吗？我一会也能出。佣兵快走。等你一下，等你一下。别带到我这儿。OK， 我摸。别 ，OK， 大家走。偷看一下，偷看一下。Go！我有鸟。中，他传终点了。冲！我们俩冲。冲啊！我帮你看，我看两下。你快回来！牛逼，快冲！死了。出去了。慢了，我有鸟了，我要救你一下。我没上官飞，我没上官飞。也太刺激了，不行，我还是走吧。我看我能不能摇下来。看他，摇不下来。杀一个。杀几个？可以。他杀一个。哇，他们打了两佣兵两祭司，太白痴了！我们差点输出，差一点点。还有传送，不然我有鸟，我能冲出去。哦，全都在这玩。哎，怎么那么多娃娃？这个这种人就应该用约瑟夫，没有什么是拍一张照不能解决的事情。就几文吗？我感觉这一把应该只能杀一个。杀进他，他可能能杀两。杀他，杀了祭司。哇，祭司好难。有残影他都不打啊。那守一守，那又是娃娃吗？这不是娃娃呀！哇，压了两台啊！残影，开始了，世纪大战。世纪大战吗？两个祭司在月亮河对面。哦。我还接了个洞。有没有传送啊？Nice。门都没开。Nice， 好像可以停啊。那个洞打哪里来着？哦，可以可以。哇哇，这个
这个好秀，可以可以可以。哇，这么多毒！我听见有人拉闸的声音，好像我也听到，大老远就有听到，呵呵。开挂感觉要被偷了。这搏命能出去吗？好像真可以。他没刀，他打了个加速，送他走大门。差一点。老子来就好了。是阵容，我们差了一点点就是他。嗯，我也差，他那个搏命，哎呀太远了，再挂远一点就好。再挂远一点，他那搏命跑出去。我打头发吧。嗯，给你换一下。怎么换啊？你点下面那个箭头就行。哦，先不取，先不准备是吧？ITC 他头上的看出来每一道我玩就是 ITC 一样，我求生者不全。要什么那个我秒倒，对吧？我看一下，太真实了，我还想划水一波，一到我就是那种高阶战队，一到我就是那种高阶战队。哦、佣兵和黑妹，哦，强食可以装，手手电击，
哇，你在玩蛇？没了呀，兄弟，双突师直接把你带走了。这他妈都能中，强啊！这么快就死一个了，不挂了。蹲，啊这边蹲，一蹲，哎，这个幽冥怎么在我屁股后面啊？好辛苦啊！好了，不过因为这铁屁股应该足够把它带走了。怎么亮一下吸一下，亮一下吸一下的？风一样的感觉。找个立交呗，没了没了没了。
艾琳。好，皮皮上，皮皮上。啊，我上嘟嘟吧。哎，那嘟，那嘟。我们差点就赢了，早就知道就赢了呀。等会儿那个看到地要说一声吗？还是？这个是不是只要以后要是只要有一个人是五级了就是殿堂了呀？牌的话，我感觉应该是，不管是屠夫和人吗？这人类和屠夫的段位都一样，这样子。嗯，综合才的。哦，那我才三级啊，好像。哎，牛仔那个东西被改了，不然牛仔超厉害。牛仔什么东西被改？有个后勾和侧勾，六鬼很强的。哦，听不懂。我知道，就勾的往旁边弹的嘛，还有往前面弹。对对对，往后面弹，就往前面勾，往后面弹。又是，爱丽丝，爱丽丝，又是他。别被骗鸟！那把我们不要被骗。那个骗子。我爱仙子了，他老是骗我鸟。我在扫门，他应该在那个。我要扫地，他应该是在墓地吧。我在扫地。完了，怎么跟你们搭不上话？杰克，往这来，往扫门来了。杰克，杰克，插眼的。哎呦，没有先知哎。记得救人啊！他是那个红毯。好的，我来了，我去救人了。
没升星，损伤数不太好。幽冥电击我补，幽冥等会儿重新修。我在补他的，但他插眼。放倒喽，倒在红教堂中间了，有电击，我等会儿摸你。你俩倒一起了，他刚帮我扛了一刀，走不远了。你去救人还是我去救人？你去吧，你救得到不？太差眼。完了，有两个椅子，太残忍。我救吧，我没怀表啊。嗯、我去救佣兵。没了没了。哎呦！你们俩同时上天。可以救下来的，可以救下来。看了一眼，我帮你带过来了，我问你。他没拆板啊？没了，没了，没了，没了。跑一个，跑一个。我看一下地下在不在这边？地下在五二那边。我想办法跑。没了没了，起来送了个钟。我感觉我应该走不了地窖。这边应该是四杀，哇，他们疯狂上分，服了。等我一会儿哈。喂喂喂，喂喂喂，我重启一下。啊，嗯，我重来一波。
月览会那个调伤吗？我玩那个冰冰吧。我会白雪放枪子。我感觉我调伤完，刚做完两把，不太会。可以玩先知。先做完了两把。对，就刚刚那两把，我人玩的少。我喜欢牛仔，玩一眼了不太好。是打到七点钟，然后再直接打那个正常排位吗？这么干的？排位肯定要打呀，排位。那你不是那个看你从两点钟一直打到现在了，就从12点打到晚上10点。应该说，我从早上10点打到晚上11点。这么恐怖的吗？啊、之前打前面打人类还好，人类不累啊，只有电机，快乐跑一个就行了，怪不得哦。10点就开始，那不吃饭、啊，浑身是干，可怕你们，哎呦拍不到啊。这个模式快不快啊，拍的？还行吧，30分钟。他这个怎么说呢？刚开始的时候，他拍的非常的快，嘣嘣秒拍。哦，然后越到晚一点就越少人了，都睡休息去了。怪不得，是不是像那个还有那个联合是吧？可能玩联合是有些人干不动了，干不动。这个是谁呢？完了，皮皮想锤他们了。准备，是我们的吧？对。好像不认识。李奥的回忆。哪张图？反正有事没事往大厂里跑是吧？不认识，没有一个认识的。都不认识了吗？哎，对。OK， 这把我们。别奶。冷静。我看我天赋有没有在错，没在错。我们争取跑一个，加油！这张地图的地窖看到的也说不出来啊。这张地图往我们走呗，不用走地窖。要四跑呢？什么局啊？什么局？路人吗？那什么屠夫？路人吧？他们说没看到过名字。
我在扫木屋这儿，他应该在木屋里吧？他在木屋里是吧？对，木屋杰克来追我的，我在月亮这儿，你是不让他看吗？我在中间这儿。马上走了，不追我了。他抓我了，来了。月兰，有鸟吗？不让他看到我。我问你有鸟吗？你给了，行吧。我以为你要鸟。没事。鸟给的怎么样？反应很快。但是没什么用。这么快吗？对啊，吃的 QDE 按得准，跟结石一样。我才吃一半。我也吃完了。哦，死了。那个月亮那个电机补一下哈。我是凑人。好远啊。我在这里。我从后面绕一下，他应该知道我的位置。诶，他不守你吗？他守守守，只要没过半都 OK。 这个实际刀 Nice。这里还有一个叫夏卡拉卡，你说话都不用打，牛皮这波救人，他不管我了，进场了，一般都没法管。来追我了，我在。哎，月亮那边有人补吗？还没补是吧？那边快吃完了。哦，我去。哎，摸好。要刷分了是吧？我摸得很快呢，20%。这多少钱啊？多少分啊？400分。哎呦，那我捡你磁铁有分吗？有20。你捡一个吧，留在这里没用。你吸一下，反正不点进去。开始了，这个可能会是个伏笔，我先不踩了。在月亮那里，哎呦，杰克在这儿。月亮，你修的是哪一台？月亮角落里那个。帮你破个隐身。角落里面那个板子很多那个。哎，我这台也修了一半，谁修的？好。还有一个在里面，那台还剩一个。Okay, 小纸扎的嘛，嗯，好。他打娃娃了，没事没事，我去把我自己台补了吧。你的那台能开吗？差一点。他又要来杀我了。他还抓我了，抓我了。哦。压好了，点，他没追人。手电机去了，多收一台是吧？哎，这个伏笔。谁在开门呀？没人开门是吧？我去，我开那个，这是什么门？有月亮的吗？不是月亮门，没月亮那个。地窖在小木屋后面。OK。他追我，你们快走。
边门开掉了，直接走了是吧？可以走吗？地窖在小木屋后面。走走走，我走地窖，你们快走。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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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。哎呦，哎呦，怎么死了个人？哎，哎，我门也开掉了，你快走，你去那边吧，你是不是在门口被打出来了？不是我，没有。那走吧，你走门吧。可能是这把分杀哎。快跑！赢了，这把四杀了。上分热了。败了，上分。他还在收集。送了呀，这是。这个平局有分吗？应该也有吧。什么平局啊？平局没分。平局没分是吧？对，一分不给。啊，我这平局加一分。那。行了，我们这边三出。我平了好多把都零分。因为你被挂飞了吧？这样的吧，应该是这样的。我平局也是零分的。是。IDC 要死了，他们是真能打，太干了太干了，指着我们上分了，就是他们不打了，没准备，你太菜了，不接单。怕了我们了，和我们打都是平局。嗯，兵。佣兵那个弹射和那个小丑一阶距哪个远啊？不想欺负我们。啊？佣兵和佣兵那个弹。对，那个弹簧和小丑的电锯是吧？对，一阶锯。一阶锯的话，嗯，佣兵的比较远吧。二阶的话就小丑。上阶。这是谁啊？他不认识啊。路人吗？新声音乐。好像是的。会选约瑟夫。我在木屋。还有什么土法？啥土法？我往木屋来了，蜘蛛吧，蜘蛛。到木屋来了，太矮了，没看清。咱们这不是有一个先知吗？对啊，越南的吧？怎么回事？他跑了。他来抓我了。哦，对了，先知哦，先知闭麦了吗？没有啊，听得见吗？听
听得见，现在听得见。啊，我喝了是蜘蛛。哇，这个蜘蛛好凶。嗯。月兰，看我。你来了。别叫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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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叫鸟。要我点，我就点。OK。吃了他身上八十的尸了，这你都算得出？给我鸟，棒 ，nice， 可以。哇，每次我射一半，那边就射开了，我这么快的吗？哎，过来点，过来点，往这个窗户过来靠点，哎，对，哎，好的，你要帮我取消插刀吗？我都快点掉了，没有，吸他一下，吸他一下，我就能盖这块板。走，我不知道往哪边走。屠夫是蜘蛛，他卡死你，快转。蜘蛛生气了，全我来了。是，确定啊？那我休机了。里面有电池啊？我不追了，不追了。那、啊、追我。追我了，还有。我是不是可以不收了？挖金啊，这个人。我都保护你们。修。摸呀。这里是哪？不是有香水？院门口。我没香水了。嗯。没事，活一个插刀也行。身上，牛逼！你在修吗？我们俩在修。嗯，我在修那个医院门口那个小木屋那边。修好，他还要杀我们两个。你先撤，我修。你先撤故事。Okay.我撤了，我撤女生上去了。我在这里。哇，砸他一个板！我是完了，我是两台了。传送了，他去你那儿了。修爆。蜘蛛要生气了呀！还有磁铁吗？我偷偷回去修，你快拉女生像。哎，我这边修完了，这边修完了，我就贴门喽。我这边过括号了。快，给我个大印章！现在还修不了。哎，那你打算让我刷不打我？他打我。我听闻了，他这边还差一点，修不开。我给你们摸点箱子，给你们绑回过来。OK。我听闻了。哎，那门是我的。我这边开不掉，他守着电机。我先去摸一个宝贝。这有根针，这有根啊、哦，你用不了，不惨。然后我可以摸你400。我也去摸。你们快去修机，他来抓我了。修啊修啊，快去！行，去修。他要屠死我。是这台吗？他多少？女神像是吧？不是女神像，是那个。啊，没事，艾莉过去了。完了啊！321。等一下。亮吧。哦，放血喽。哎，这门还是我的。哎，你别吸我。还是我的，抢不过。哎呦，这个人你看，多少分啊？分一半呗。
很多的。哎，我有搏命，你们上树可以。我死了，他可能要 TP。踢了，踢错了，踢上门了，我去救你。哎，不救了，没挂你，人摸起来不？我在摸。我去上楼上卡个耳鸣去。皮皮那边还没结束是吧？肯定是他了。四三，你直接走呗。那你们走吧。一个人一分。既然四杀了，多赚点吧。但是那个呢，你小心一点，他现在有一刀斩，他吐你一口可以打你一刀，你就没了。哎不，我这边也走不出门，因为他会吐我。我有搏命。搏命走不出去。我就把门开了。那边门没开吗？那月亮不是跑了吗？哦。等他们一刀斩。还想算分？守你了，还有30多秒，20多秒，感觉没事。我冒乌鸦，快来，用兵。我的热，有没救啊？他七磁铁了，3、2、1，去救！最好把那边板子下一下。救 ！nice！ 直接走门。哎呦，我还能弹一下！你帮我扛一下那个。哎呦，你吸到我了！我帮你扛一下吐。哎，扛我哥的车我来了。他好肥啊！哎呦，我要死！5秒。3。有我，没事没事。1。留了。留喽。生气了的吗？好绝了！六。我怎么才6000分？哎呀，刷分刷不过他们，我都修2排了。可以，好起来了。起来了，不是一般救人会分最多吗？可能这一把他都没有把人杀死。下次玩佣兵开始躲起来，反正撞鬼让他找我一会儿，然后发现是佣兵在溜，还可以再转10秒钟。
他们连着排，结果也排不到上一把的对手，应该在排啊。这你都知道啊？他们万一散了呢？因为他们没退出聊天啊。对啊，因为他们下线了，生气了，吃饭去了，怎么没有退出？对哦，现在好像爆饭点。对啊，所以你们都不吃饭？我吃过了。啊？你们吃过了吗？没有。我也吃完了。你就吃完了？我是边吃边打，边打就吃完了。哦，直接吃。哎呦，进了。还是路人队，还是他们吗？蓝天天无分子，路人局随便玩，做个飞人，做这么恐怖的吗？那玩这个了，怎么样？还是得救人为的，空军吧。不对，空军会被打。佣兵也行，佣兵好一点。佣兵好一点，空军他看到我不会跑，他会打我。佣兵是下人位。军工厂看一下。月亮他在哪？在废墟里面吧。月亮废墟应该。杰克在小木屋了。喂，他在。为什么是先知没人快、啊？我在四合院。我好烦呀！为什么？我在门口这里。这把超过一半，插眼。军工厂插眼好不好？你在四合院吗？没，那我让去四合院。他带着插眼。哎，鸟呢？我争取第一个修完。我的四合院修不了。他无人空了。对。艾丽被限制收集了。哎呦，还是比我快。牛批。哎，来这里，来这里，我摸你。哦，有鬼啊！我还有。他追我来了，哎，放了一眼。我把他开掉。吃完喽。不要管你。哎呦，这最后一丝修不开，好气。等会儿给佣兵了，佣兵卡半旧。他想干嘛？你快走！月兰，赶紧爬，看能不能摇下来。爬起来。哎，躲掉喽。他有眼，爬不起来，我觉得。是，看他爬远一点的意思。很难。能摇下来。你们重新再修吧，我这台修完了，这台修完了。对。每次就修不开吗？好烦。卡班就他，我们这把。行。这次卡残就吧。哎，我这边快压了，哎。那我鸟不给了啊。
留着。是是，等会我去救。我再扛一扛。我这边快压好了，你不用扛。贴着屁股。压好了是吧？那我给你了。快压好了，马上压好。那我溜了。我倒远一点，我倒月亮吃。差一点点。那我就来了。月亮快跑。一直差一点点压好。压好了，压好了，现在压好了。好，我去救。他的手电机。一碰就开。不着急，我吸点鸟行啊。干什么？不着急吸。哎呦，没摸满，只差一点点。他在大门这边杀人，我们去抢门吧。我开大门。开月亮的那个吗？嗯，我还有两个。哦，他要杀我。稳。快跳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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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